前几天我发布了一个关于我妈妈情况的一个视频，引起了很多网友的关注和关心，也给到了非常好的建议我。昨天晚上呢，就有一位当地的非常热心的粉丝联系到我，他说他家有一位亲戚跟我妈的情况一样，去做针灸，然后情况呢有一些好转了，然后今天推荐我去那个地方去看一下。那今天我就带上我妈一起去了解一下，看一下怎么样。我妈妈听到她的情况能治好，她自己也很开心。现在先带她出去吃点东西。妈你。刚我妈看完医生，医生看了于妈的病历之后呢，就建议过来针灸一段时间，看一下情况有没有好转。那在这里呢，非常感谢各位网友对我妈的关心。那之后呢，我也动员了我全家人多花时间陪伴一下我妈妈，让她呢保持一个乐观的心情，才有一个好的身体，对吧？对了。好，现在回家喽，拜拜。今天趁有时间和家人们一起出来野餐，带于爸于妈出来呼吸一下新鲜空气。这些食材都是在家里处理好了再拿出来的。今天我们准备了很多食材，打火锅呀，还有烧烤啊，让于爸于妈体验一下年轻人的生活。现在在等我姐拿炉具过来，她不过来的话，我们是开不了火的，因为炉具都是在她的车上。等我姐来到，太阳都下山了。便携炉，还有椅子也要拿下来吗？野餐呢是一件非常开心的事情，但是你要前期准备的工作是太多了。好玩是好玩，就是工太多了。烧烤，纸巾，机制取火，没有打火机。哎，放炭呢，大姐。You're always my baby. Blue sky so cloudy. 放来这边。Should we take it slowly? 接下来让一个烧烤接近27年的老师傅小郑同学上线。我的天哪！烧点好长，你们尝一下。你的烧烤是行不行的？胡说八道！我可是专业烧烤的，从小烧到大。从一开始出生就开始烧了吗？也可以这么理解啊！厉害哦！我点都信了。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。笑。我迎芬芳是谁家的姑娘？你看这就很漂亮了吧？你饿了没有啊，表哥？我现在不饿。现在不饿？这个马上要熟了，你不吃？吃啊，怎么会不吃呢？你说你不饿，你就不要吃了呗。我说说而已的嘛，你以为当真啊？你这个人，男人的嘴骗人的鬼呀！看，是专业的不？有时间的话，多带父母出来逛逛，呼吸一下新鲜空气，他们也会挺开心的，看到没？弄了，表哥。弄了还给我吃？你留给自己吃吧。哎呀，你这个人，要不你自己烤？你帮我烤了。烤了弄了你就吃吧，来，给一条弄的你吃。好吧。来。哈、为什么会对我的烧烤产生了一种怀疑呢？问熟了没这句话。来，老爸。好嘞。我发现这个烧烤炉很好用哎。老实说，你不是想打广告啊？没有打啥广告啊，就感慨一下，确实是很好用。这种烧烤炉是很少见哦。证明你见识的少呀。证明你出来烧烤比较多是吧？对啊，烧出了经验了。撒上一点孜然粉，这是高手，香味不是出来了吗？这个是椒盐放错了。都说你的烧烤技术不行了。也一样味道的。香了吧？哇，闻到香味了。哦，弄了。这牛肉应该熟了吧？你要不要试一下？
你要吃吗？好我不吃像大家很嫌弃啊。你先吃。以身试毒先是吧？可以吧？好老，已经好老了这个牛肉，而且好咸。浓吗？这也太浓了吧！你这个技术比我的还那个差劲。老姐，怎么样？好吃吗？还带了酒过来是吧？烤扇贝，搞一点秘制调料。哦，出炉出炉，扇贝已熟。来，这个扇贝可以吃了。切个西瓜解解渴吧。哇，这个西瓜好漂亮哦！哇，不客气。哇，这个好甜啊！吃完烧烤吃点西瓜解渴。活动结束啦，扔完垃圾就回去了。父母现在已经退休了，所以呢，有时间呢我们会尽量带他们出来走动走动。好了，这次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雪萍妹的今晚说，拜拜。点燃，有一天也许会走远，也许还能再相见。无论在人群在天边，让我再看清你的脸。任泪水铺满了双眼，谁无眼泪满面？耀闪的光环，只要你的平凡。在心碎中认清遗憾，生
让鱼爸鱼妈出来逛一下，就是在我们阳春的凌霄岩。国庆都快结束了，才带他们过来玩。你懂什么？要抓住假期的尾声了，而且前几天人比较多嘛，现在呢人会少一点，会轻松自在一些。表哥，想到溶洞，你会想到什么地方？那肯定是桂林啊。其实，在我们广东啊，就有一个小众地质的溶洞啊，这里既有媲美桂林的各式溶洞，又有世外桃源的山水风光。拍完了吗？好，拍完了，走。好，带你们去看一下什么叫做一步一景象的壮观景象。今年的包东莞跑个示范呢。对啊，好，去年是来过，鱼爸还记得。网友们也可以去看一下我们去年的视频，去年呢也有讲解过凌霄岩这里。看打意了啊！哎，老婆，你打出来。哦，准备是。阿姨你好，叔叔你好。这个洞口大不大？大咯。老爸好像来过。来过对。老妈没有，对，鱼妈没有来过。所以有时间呢，我会尽可能的带鱼爸鱼妈一起去我们周边的城市游玩一下。有很多网友说我上次去北京没有带上鱼妈哦，鱼妈的身体情况呢不允许出远门，所以呢我尽可能的带她去周边游玩啊。来前期，把你汉古里通来没？先过哪些汉古？怎么还不走啊？我在担心鱼妈能不能爬得上去，是有点高啊。对啊，鱼妈走2步就气喘了，她累了。慢慢走吧，看一下能不能行。马你看到想黑吗？我靠，他说有点怕，不敢了。跟着导游上去，不知道鱼妈能不能行啊？不能行的话，我们再返回来。凌霄岩洞内的景色千姿百态，惟妙惟肖的，走进去就像走入了童话故事一般。表哥，要不你带上鱼妈去吧，我和鱼妈就在这里等你们。鱼妈的话，可能你看走不动了。对，蹲下来，我带她去那边歇着，然后你跟鱼妈走一下。可以啊，好啊。睇成日有啲乖嘅喎，冇簡單。逛得怎么样？累死了，累死了。那里很高的，对，来喝口水。好。累不累？累呀。歇一会儿。表哥，你是第一次来到阳春凌霄岩的溶洞吗？对啊，第一次来，你那石头好特别啊。对啊，那些都是石灰石日积月累形成的，洞内各种千奇百怪的钟乳石、石笋呢，还有石柱。老爸，你知道这里有多高吗？有没有100米？这里洞内是有120米呢。啊，怪不得。有没有爬程程那么累啊？有没有？没有那么远。对，因为这个洞啊，它是直上去的，所以爬的呢是有点累的。對對。會大好似有馬溪咯，有馬溪咯。你可以嗎？你咁想問不？走，帶你們去看一下外面能不能騎馬，帶你去體驗一番。好吧。這裡就有馬了，敢不敢？你有點慫了，到了這裡你竟然慫了，你要不要騎上去拍個照啊？騎上去啊。或者是走一圈，他拉你很慢的也可以吧？可以。好，慢一點啊，慢一啲咯。怕不怕？被2個阿姨搀扶着。魚爸年輕的時候是騎過那個駱駝的，然後他現在上年紀了，騎馬的話有點害怕了。什麼吧？就2個阿姨，怎麼樣？就是上年紀了，體力跟不上了，有沒有一絲絲害怕？
走，带你去找老妈，老妈在那边坐着等你。姨妈害怕不敢做，啥也不敢。哎，走。好了，我们要准备回去啦，所以有时间的话就带他们过来走走，让他们体验一下这人世间的美好。你看鱼爸就很开心啊，今天骑了马还爬了那个溶洞啊。鱼妈呢就纯属出来跟着我们散步的。好了，这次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鱼妹的记得关注哦，拜拜。哇，鱼妹下这么大雨干嘛去了？我去码头回来了，码头买什么了？买了点雪扇。这几天我们这边不是一直下大暴雨吗？对啊，就特别多雪扇。今天我就搞了2斤回来，正好鱼爸说这几天比较虚，买点回来给他们补一下身子。哇，这么多吃得完吗？我们可以拿一点来煲汤啊，还有一个就是可以焗饭或者是炒菜都可以啊，大补特补，把它促晕啊，这也是一种方式。然后盖一下它。你看，哇，这白色是什么？这个就是它身上的粘液啊。我就发现了一个新大陆，就是用盐就可以把它促晕，而且这样营养又不流失。这些雪扇呢，一般是生长在那些咸淡水的交汇处，也是我们阳江的特产之一哦。来，现在先把它冲洗一下，把它身上的粘液洗干净就可以了。我们用盐来把它促晕，这个方式比那个冰促晕还要更好一些。你看这样切的话，它这个血液就不会那么容易流失。拿一部分来煲汤。这雪扇呢，对于身体比较虚的，或者是气血不那个啥的，大补。也可以多吃点。因为今天雪扇花了好几百吧。对，今天这个花了差不多700-800块钱。因为这个雪扇是属于比较稀有的嘛，所以价格呢自然会贵一些。但这个可是好东西啊！这个是煲汤的材料，先把我们刚才提前准备好的这些材料全放下来，鸽子也一起，整只放下来，让它煮出味，然后我们再放这个鳝鱼。这个雪菜呢，我们先煎一下吧，因为它会更鲜甜一些。最难的就是这个步骤。你来剁饼吧，我来香煎这个雪扇，香煎一下，然后再煲汤。其实我蛮害怕煎东西的。哎呀，逼出香味了，好香啊！我煎一下，然后放到锅里。盖上锅盖，炖煮1个小时。现在准备干嘛？这个你刚才不是剁完了这个雪扇饼吗？对然后我刚才也剁了这个五花肉饼，然后一起放下去炒香，做饭了，捞饭，放调料，放点酒去一下腥，好香啊！放下煮好的饭。你直接放下去啊？饭不用炒的吗？不用炒啊，这样不上火呀，老人家吃了也可以放心啊。放点葱花，更香。这样搅拌一下就没炒的那么上火了，晓得吧？剩下这一点雪扇打算怎么做啊？我刚才突发奇想了一个菜，怎么搞？豆腐包雪扇。哇，搞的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调料啊，我也是随便放的，黑暗料理吧？不是黑暗料理的，相信自己的直觉。这也放一点，那也放一点。鲍鱼汁，什么都放一点是吧？放点阳江豆豉。你还放豆豉啊？对啊，咋的啦？创新嘛，勇于创新。会不会味道有点奇怪？什么都放一点进去？哎呀，先尝一下，一会就知道了嘛。勾芡好的调料放下去。把雪扇铺到上面，这个是刚才我煎了一下的。OK， 让它焖糊一会。熟了，
闻起来还不错，撒上点葱花，闻起来确实还不错。开饭喽！我们简简单单的吃点，今天晚上。这个简单吗？这个好几百块钱了，一点都不简单。就3个菜，1个汤，雪扇煲汤。先喝口汤。这个汤你们今天晚上要多喝一点。好的。前2天他们2个跟我说这个身体有点虚，那今天就特意买一点雪山煲汤，尝一下这个豆腐怎么样？可以，好鲜甜。哦，还不错哦。那就好。因为它那个雪扇的那个香味啊，已经渗入了这个豆腐里面了，所以特别香又很鲜甜。来，老板你尝一个。好的。来，你要尝试了。拿嚟試試嘛。好好喝吧？呀，好不有一刀破啊，老爸。哎呀，尝一下这个雪扇哦。好香。爸，你一定要尝试一下这个雪扇，脆脆的，很香啊，因为我用油煎过了。哦，是吧？真的，脆脆的哈。对啊，很香啊。吃饭喽。香喷喷的。味道太好了。现在正是吃雪扇的季节了，如果想吃的话，可以私信我哟。这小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小鱼妹的就不做了，拜拜。哇，怎么搞得这么复杂？这道菜是要上节目的哦。这是咋回事？阿姨妹，阿姨妹，这边，在这里啊？哎呦，在这干嘛呀？我今天怎么准备了这么多菜啊？有客人要过来吗？你有没有去过北京啊？我没去过北京哦。你想不想去？我想去北京，很多人的梦想啊。我可以帮你实现这个梦想，你信不信？我信你个鬼！你不信我？有一个好消息，你要不要听嘛？什么好消息？你说。近期呢，有一个这个 CCTV2 回家吃饭这个节目组邀请我们过去北京那边录制节目，我可以带你去北京溜达溜达。真的可以带我去啊？那我现在回去收拾衣服去哦。你急什么？又不是今天出发，回来。我们这次去北京录制这个节目啊，它是围绕着开渔节和处暑这个节气展开的一个主题。那我们每一年海陵岛的开渔节啊，有一个渔家大宴。渔家大宴里面有一个非常有特色的菜式，就是大盆菜。所以呢，我今天就练习一下，避免过去北京那边手忙脚乱的。但是每一年这个渔家大宴里面的大盆菜啊，它的菜式都会有所不同，基本上都是大同小异的。今天就当加餐了呗。今天有口福哦，这么多菜。对呀、啊。先搞一个白切鸡。白切鸡呢，我放了几粒那个黄橘子下去，这样方便上色。无鸡不成宴呐、熟肉，你看这个颜色是不是很漂亮？过一下冷水，这个皮会更脆一些。开渔节当然是离不开海鲜的，准备了一些海参，还有元贝。你这么多东西不会直接吃了，还谈什么谈啊？你懂什么东西啊？这叫仪式感。什么叫大盘菜？就是把所有的菜式煮好了之后，再放上一个大盆里面。这搞这么好看吗？对啊，这个就是仪式感了。这个就是花椒。哇哦，不错呀。开饭喽！你看，想吃吗？哇，怎么搞得这么复杂？这道菜是要上节目的哦。哦，干嘛？好嘞，那就搞复杂点。这个是海陵岛开渔节当天的一个重头戏。哦，确实是不错。特别香的哈。还有我们这个蘸料，这个蘸料是蒜蓉和葱，还有酱油，
还有淋上热油，激发出那个蒜的香味。这个就是我们广东人阳江的标配了，不一样的香味啊。鱼妹，啊这就去北京带上鱼爸鱼妈一起吃吗？我是有这么计划的，但是我们这次是去北京比较远嘛，我怕鱼妈她的身体舟车劳顿的情况下吃不消，所以鱼妈呢就把她送上去珠海的哥哥家那里住几天，然后等我回来的时候再接她。那这次的话就会带上鱼爸去北京逛一下。那就好了。老爸，你有没有去过北京？去过，什么时候的？就是你1岁那年。我1岁的那一年你去过北京啊？那有没有带我去啊？你那时候怎么带你去？过分！那这次带你去重游一下北京，谢谢。好吧？妈，还够保险吗？鱼妹，我们什么时候出发呀？就这2天出发啦，期待一下我们的北京之旅吧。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雪鱼妹的金融周，拜拜。